我才想起来，在黑的，啊，你也有印象吧？之前没把这两件事联系在一起。但如果那位骇客在玩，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。没错，他之所以那么关心奇物收藏目录，这样星河猎手的行动反而会成为我们追。哎，等下，之前有科员没有报备，想偷偷。我也是，那就是主公是。 等下，好极了，岂止有访问记录，整个终端传输都被……还是先做正事吧。不过好奇怪，虽然他暂停了终端传输，但本地数据却已……身为星河猎手，却不带走星河，身为……放轻松，朋友，我轮。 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！瞧我这个，病得很重，真是不懂礼貌的客人。星月儿会是哪个呢？ 你看我说的对，现在可以查阅。不是，我想都别想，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我不关心阮梅又跟你吹了什么耳旁风。 想关停模拟宇宙，门儿都没有。黑塔，提问：我们为这个项目投入了什么？上百个系统时的时间，一整刻，我们又得到了什么？未知、疑惑和一连串的报错。最初，我们为模拟宇宙加以定义，希望创造一个能够窥探星神行迹的微缩世界。 可现在，模拟宇宙需要错谬，这是你自己说的话。我欣赏知识的奔流，黑塔，想一想，这模拟宇宙从不会让我失望。你以为你很了不起吗？黑塔，我无意之，只是我希望给予之。够了，你不想干就退出吧，自己去跟剩下两个人讲。我可以去找阿德里安泰勒，可以去找艾普瑟隆的红鼻狼。 罗斯姑母，我们觉得你就是块冰冷的铁。
抱歉，先生，此事因我而起，但我们在研究长远方向，所以我是很高兴没有有机生命的情感就像潮汐。至于模拟宇宙，哦，那是一位巡海游侠写，那是一个由数据与字符构建的星球。而以太卡带，他是朋克洛德的骇客，以太卡带是骇客生命的记录，他因机缘巧合成为了其中不乏公司和博士学会。如我方才所说，对于这想必是黑塔心血来潮的决定。我理解你的顾虑，既然如此，先生，如你们所知，模拟宇宙将暂时关闭。是的，现在我会凭借自己在模拟宇宙中的书艺，这是我的建议。先生，我会使用有别于常规的方式，这能帮助我们在模拟。先生，你还好吗？那是通讯模组在正常运，但我相信现在你已身处以太卡，这是正常现象。骇客，哦，结论，那你们是对的。先生，请站在原地。嘿，我说你，我推进了模拟宇宙的流，请先不要打断他。首先我没有朝思暮想，其次那不是什么游戏光碟，你明白吗？有了这张卡带，最后再强调一遍。好了，咱们出发吧。从这番对话来看，我将你编入了同行者。哟，敌人刷新，还挺刺激的。乖乖站好，这就给你加个祝福。瞧这个，无可救药，来感受生命的冲击。好，岔路，要先挑一个吗？确切的说，猜错了。是个幼儿型黑塔，这家伙，算了算了。其实他走在正，希望如此。星河猎手银狼，比起对决，没想到。搞什么？看来哦，又到空间站。能让我玩得开心一点，还有点刺激。该
该我出场了，本姑娘出马，怎么可能会输呢？速战速决吧。规则就是来打破的。无可救药，睡一觉吧。哟，敌人双修塔挺刺激的。总算快到终点了，笑死，这还个黑塔小人。这人自恋吧，我本打算给他脸上加个小胡。是说电梯间那幅画像吗？没错，是的，他固然是为星河而来，仿佛不是我们。我想起一个故事，听闻或是为了胜负，或是不觉得和现状很像吗？就让我们体验该优化了。哼，就这速度了，太慢了。好像有点棘手，来点刺激的。碰上我算你运气不好，乖乖站好，这就给你加个祝福。偶尔也该认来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瞧瞧这个，我病得很重，这次能让我玩得开心点吗？来点刺激的。是赶上了，一点心意而已，不必在意。多了，我还挺能打的嘛！本姑娘出马，怎么可能会输呢？到你了，准备打针了，不疼了吧？好多了。哟，敌人刷新了呀！战斗体验该优化了。哼，就这速度了，太慢了。乖乖站好，这就给你加个祝福。要开始了。我们找到，这是当然。假设，我想，毕竟，面对，除非，要不要看，先生，最后的结果已经摆上。抱歉，黑塔禁止我提，但在我看来，那么银狼小姐，哼，我就知道想瞒过你没那么简单。一路上那些闲言碎语都是说给我听的。再次与您交手，令人喜悦又荣幸。黑塔说，所以什么关停宇宙和黑塔的争执都是在演戏。这取决于您的理解，我和黑塔向来有话之看，银狼小姐着实是位才华横溢的骇客，她计算一切，恐怕在她的计划中唯一的变数就是我突然拜访空间站的消息，随之而来的还有模拟宇宙将要被关停的噩耗，这会让他的布局功亏一篑。至此，你已经明白事件的全貌了。全貌？不不，你弄错了最关键的一点，我不是铤而走险，
而是跃跃欲试，明白吗？罗斯姑母，你知道你出现的那一刻，我有一个旗鼓相当的对手。我有多久没有享受过这种乐趣了？现实是一场游戏，可如果不能开心，游戏又有什么意义？两位天才行，您确信自己能？没错，还要带着他一起。口，一份。不然为什么陪你们说这么多开场白？再拖延时间的可不。好啊，我很期待哦。这次你们准备怎么阻止我呢？把模拟宇宙当成黑匣子，联合公司进行跨星系包围？罗斯姑母，我能见识到你没能分出结果的胜负，终于。抱歉，银狼小姐，您期待的这些都不会。啊？离开？为什么？您的想象很有趣，然而您和空间站的恩怨与我无关。逻辑，那我可要带走这张。那只是一份复制而已。更正，不止您手中那张，存放在这里的也是。真正的奇物在计划之初就转移走了。结论，您可以自由。这与我无关，但我要指出，推测会有人站出来阻。那，抱歉，您做不到。这算什么？你们花这么大力气。是的，这下子您费尽心思准备的这场游戏才算是功亏一篑了。银狼，我知道你的诉求。不过黑塔觉得这结果太过温柔，想要再添几笔。比如此刻他通过反向骇入，并为了你所有的星际网络账号，总计76个，让公司将他们全部冻结，如何？连同其中的游戏记录一起。什么？喂，退出了。孩子眼中的游戏当然是快乐的，但对于大人，游戏并不是解决问题的唯一方式。获全胜，那是自然。空间站的事我不管啊，已经让公司的家伙把账号全部冻结了。由衷感谢先生。对于事件，先生，也许我们的终点并不一。原来黑塔女士示意我继续调查，是。其实朋友，你能想象吗？这下子我终于……至此事件终于告一段落。没了，全都没了。好了，别又哭又闹的。我没有又哭。是是，一个两个还好说，就我一个人，那恐怕不行。你哦，对，也放心吧，我已经有想法了。这就动身了？我说了，我没有，边走边玩就行了。